孤乃大名嫡长孙朱雄英，谁敢上前？朱重八，给孤滚下来！乖孙，你是疯了吗？逆子，休要胡闹！殿下万万不可啊！快来护驾！外甥，快把剑扔掉！陛下息怒，殿下大病未愈，是无心之举啊！朱元璋为打压淮西勋贵，扶持江南文官，欲扶正吕氏，而朱雄英得知后怒不可遏，这才有了眼前的一幕。皇孙持剑上朝，逼迫陛下退位让贤。朱重八他默许前朝降臣之女，暗害开国元勋常遇川嫡长女，还要让一个杀人凶手当太子妃，同意太子扶妾为政，违背祖制，实乃无德之君。诸位说他该不该从皇位上滚下来？皇孙言陛下无德，默许吕氏暗害前太子妃。哼，一派胡言！你母妃乃难产而死，并无人害她。来人，将这逆子拉出去，闭门思过。你敢在太庙前当着列祖列宗的面，当着我母妃灵位发誓，说我母妃真的是难产而死吗？父王，我母妃最爱的男人，你敢发誓吗？我母妃真是看错了人，爱上了你这么个狼心狗肺的负心汉。大外甥，你说俺姐姐是被吕氏害死的，俺不信。姐夫，你告诉我这不是真的。面对长茂的质问，朱标却眼神躲闪，不敢直视长茂。姐夫，你说啊，你说啊，你发誓，你发誓啊！长茂殿前拔刀，誓作谋反！滚你大爷的，多嘴砍了你！哥，先别冲动。大外甥，你查到了什么线索？舅舅，我母妃可是武将之女，身体健康，生我兄弟3个都没事，刚生完允汤时也好好的。可好好一个人，怎么坐个月子就病逝了？父王，你告诉大家，当时可是吕氏照顾母妃坐的月子。还有我此次出行，身边的护卫竟全是吕氏派的，可就是那么巧，我刚得知母妃死因有异，便感染了天花，还只我一人感染。父亲，你知道为什么吗？坐在龙椅上的朱重八，你知道吗？吕氏人呢？我长茂今天活剐了他。哥，你剐一半，我剐一半。朱雄英的话让淮西勋贵第一次对朱元璋产生了怀疑，连自己亲孙子都能害，他们这些功臣能有好结局吗？长茂、长生，休要胡闹！大孙，你母妃当时突发恶疾，整个朝堂都知晓，你怎可因丧母悲痛，就这般胡乱猜忌，连你父王都怀疑？至于你感染天花一事，爷爷会给你一个交代。今日之事念着你大病未愈，爷爷不怪你，快回去养病吧。来人，传太医。且慢，太子妃死因暂且不说，雄鹰沾染天花一事，臣当时要去查，可陛下您说会查个水落石出，可如今还是这套说辞。敢问陛下是不想查，还是知道凶手是谁，却不想惩治凶手？难道臣的孙外甥，陛下的大皇孙、老长外孙的命不如那凶手的命吗？陛下曾与永昌侯来预言其彻查皇孙染天花案，然陛下失心，永昌侯自称被诓骗。嘿，舅老爷，朱重八自然知道是谁想害我，我母妃的命他都同意让人害了，更何况我这个没娘护着的孩子了。朱重八，在朱雄英正欲爆出更大的阴谋时，却因久病未愈，在这般暴怒宣泄下，眼前一黑，昏倒在大殿上。快来人，快把雄鹰送到偏殿。陛下不用叫太医，殿下臣会带走治疗。蓝玉，你什么意思？你觉得咱会害咱的大孙子？长茂、长生带着雄鹰走，谁要是敢拦，就砍他妈的！是舅舅。淮西这群人现在都敢开始公然违抗咱了，必须要尽快下手了。朱雄英逼宫引发淮西勋贵的反抗，让朱元璋想尽快解决他们。为今之计仅有一法。彪儿啊，今日雄鹰逼宫，淮西众人的反应可看明白。率土之滨，莫非王臣，他们的一切都是父皇给的，却持功自傲，以下犯上，该杀。我老了，若不抓紧解决他们，待你继位，君不君，臣不臣，你坐不稳这龙椅。若非如此，我也不想扶正吕氏啊。父皇，儿现在明白了。原本朱标猜到了常氏的死因，心有不满，
可此刻只剩下了爹为儿子铺路的感动。眼下淮西跟咱朱家有反目之意，想快速解决，只有将他们主心骨抽了。你可知该怎么做？朱标知晓，要抽掉淮西主心骨，就是要解决他的母后。若想当合格帝王，守护朱家天下，自当称孤道寡，做那无情帝王。父皇儿知道了。咱也不想如此，可为了你和后世子孙坐稳天下，只能辛苦你了。去找毛香，他会教你怎么做。父皇刚下朝就带我来此，未曾见毛香，毛香却知怎么做，难不成？大事不好了，皇后娘娘！什么？常氏的死竟然跟重八有关？吕氏、吕家真是狗胆包天！我可怜的乖孙啊，快带家永昌侯府。对了，去告诉朱重八，要是我乖孙有个好歹，我跟他没完。朱重八，滚下皇位！孙外甥，这里很安全，安心养病。外甥，吕氏如何害你母妃？老子要他全家染天花，将他挫骨扬灰！看着萎靡不振的朱雄英，二人满心愧疚。当年他们在常玉春坟前发誓保护朱雄英和常氏，眼下却一死一染病。吕氏只是一颗棋子罢了，舅舅根源是朱重八啊！他默许吕氏害我母妃，让父王将他扶正，好联合江南文官打压咱们淮西。近年来多少淮西武将锒铛入狱，抄家杀头。舅老爷、舅舅，咱们不能坐以待毙。什么？兄弟们是他故意搞的，他要复了咱淮西。殿下，纵使陛下暗害了你母妃，也未必会对我们这些老兄弟下手吧？蓝玉同朱元璋疆场并肩厮杀多年，过命的交情，不敢相信朱元璋会如此绝情。我娘他都杀，我这嫡长孙他也不顾。淮西将领现在都进去多少个了？舅老爷，到最后你能幸免？反了他了！没阮爹他们拼命杀敌，他姓朱的能做龙椅，敢对咱们动手，俺叫那龙椅换个人做。冒冷静，孙外甥有你黄奶奶在，他总得顾忌。黄奶奶不好，黄奶奶可是咱们淮西的主心骨，她在，朱重八尚且畏手畏脚，她死，朱重八便肆无忌惮。母妃之死，我差点病亡。黄奶奶眼下悲痛至极，正是他们下手之机。感动马大姐，朱重八，你这臭和尚找死！孙外甥，你黄奶奶马上就到，等他来了，我们好好合计收拾这秃驴。对，定要好好的收拾那贼和尚。蓝玉觉得朱元璋要杀他，无非是帝王权术，君要臣死，他蓝玉不想死还是能不死的。可朱元璋要是想动他马大姐，我可去你大爷的，老子砍了你个帝王！我的亲亲乖孙，你怎么样了？奶奶不好，让你受委屈了。那些欺负你的人，奶奶要他们生不如死。当年常氏之死，马皇后伤心许久，后见吕氏照顾雄鹰不错，便放下了心。没想到吕氏竟是头笑面虎。黄奶奶，我没事。对了，你近来身体如何？可有不适之处？马大姐，这很重要，你近来身体如何？近来担心乖孙的病，我确实有些不舒服。太医诊治是哀伤过度，让我静养，开了些温补汤药，每日进服。哇呀呀！这群杂碎竟真敢对皇后娘娘下手，我去宰了他们！长茂，不得冲动，舅舅冷静。谁要对我下手？朱雄英三人叽里呱啦，你一言我一语。马皇后听完三人的讲述，乏力的手缓缓攥紧，她倾心交付之人，竟如此心狠手辣，无视多年夫妻之情，心太痛了。黄奶奶，现在需要你来主持大局了。马大姐，你说，我做。皇后娘娘，您说让我砍谁，我就砍谁。爱父心汉还是护着兄弟和孙儿。昔年那个稳定后方，巾帼不让须眉，让众淮西武将尊崇的马大姐心中有了决断，叫一众兄弟前来议事。朱标得密令要对马皇后不利，可此事违背伦理道德，不愿亲自出手，便想假借他人之手。今日昭义风声，你可听闻？常氏之死，雄鹰染病，你做了什么？殿下冤枉，妾怎会？吕氏确定朱标已知他所作恶事，但他不后悔。他一个妾室，降臣之女，他必须为自己、为家族，更要为允文争一个未来。但他不能承认。不必否认，爹已明说。殿下，我也不小，可我能怎样？降臣之女，太子妾室，为了家族和允文，我只能这般。无妨，只是要做就要做得彻底。殿下之意。母后年事已高，你身为太子妃，未来皇后该替她分担后宫重担了。朱标脸色平静，但双眼迸发的狠厉，让人畏惧。吕氏惊惧帝王家无情，
却也看到了机会。妾身明白，这就去办。朱元璋狠辣无情，伤透了马皇后的心。他召集淮西勋贵商议对策。今日只有马大姐、雄鹰讲与诸位叔伯舅爷听。民间有情，天家无情。朱重八为了他的皇位，不顾亲情手足。诸位叔伯舅爷，我们必须反抗。咱们调兵打进皇城，废了他，另立新君。冷静，兴兵是谋逆，更会伤及无辜百姓。史书上会写咱们是乱臣贼子，遗臭万年啊！老登，怎么着？你当惯了臭和尚的左丞相，替他说话，是想让我们等死不成？你要是不干，我锤死你！老子劝你冷静，没说不干。老子也练了2年半的拳脚，别人怕你，我不怕。你要想动手，那就来试试。够了，都老实点。擅长所言极是，吕氏杀死前太子妃，江南文官蛊惑帝王。老弟，我建议清君侧，如此可兵不血刃。不可，江南士族处不尽，实笔如刀，咱们还是遗臭万年。这不行，那不行，到底什么行？要我说，直接杀进去，换皇帝，杀光江南士族，再砍了史官，史书咱自己写。没脑子的莽夫！淮西勋贵擅长领兵打仗，这等权谋算计不太擅长。比擅长见朱雄鹰胸有成竹的模样，感觉这个让他们刮目相看的殿下，心中好像有了计划。雄鹰，你是不是有法子？我有一法，只要能查出我母妃死因，便能逼爷爷、父亲认错，依法严惩吕氏及江南文官。届时可定朱重八宠信奸佞，昏聩无德，我爹无能，当换新帝。如此占尽祖制、道义、礼法，天下人无话可说。以往淮西勋贵支持朱雄鹰，皆因他是马大姐嫡长孙、常遇春外孙、蓝玉孙外甥，关系莫逆。现在他们由衷尊崇这位有勇有谋的皇嫡长孙。好计谋！殿下若坐上龙椅，定是一代明君。雄鹰登基，封我个天下第一大将军呗，到时候我给你打天下。逆子，你封个毛啊！你爹我还当不上，哪轮得到你？爹，你和叔伯们等雄鹰登基，早来地下，那我可不就是天下第一大将军？舅舅，明日早朝你敲登门鼓，状告吕氏，另派人全城宣扬。若有必要，可为母妃开棺验尸，拿到百姓和勋贵的支持，务必扳倒他们。孙儿，明日随我去太庙，在祖宗灵前控诉你爷爷和你爹。诸位见时机已到，皇城前拿下朱元璋，拉到太庙审判。对了，大姐，后日各藩王便要进京述职，还需得他们支持。几个兔崽子交给我和雄鹰。先不说马皇后是诸王母亲，常氏乃长嫂，曾照看诸王长大，诸王很是尊重大嫂，情分远超朱元璋。诸位，此事非一日之功，当做好长久的打算。我先回宫，你们好好合计。奶奶，你就留下吧，皇宫不安全。乖孙，奶奶在这里对你们不好，而且也怕他们有所察觉。马皇后坐上马车后，不由伤感起来，真是一座无情吃人的城啊！吕氏想行恶事，马皇后也厌恶吕氏，而此时各怀心思的婆媳二人却亲善地交流了起来。见过母后，听说您近期身子不好，食欲不振，儿媳特地做了您喜欢吃的桂花酥，盼着您能多吃几口，身子也好起来。之前吕氏很少来看她，而如今知晓内情的马皇后也对吕氏有所防备。桂花糕好啊，许久没吃了，孝心可嘉，咱们一起吃。这是专门给母后您带的，儿媳府中还有，母后您吃吧。好东西的一起吃才更香。懒，你也吃。儿媳领命。马皇后看着作秀的吕氏，心中有了判断，同时怒意浮上心头，直接撕破了婆媳间的伪善。吃这般少，是桂花酥不好吃，还是不能吃？母后，您这是说什么？哎呀，太子妃您怎么？多嘴的奴才，拉下去好好管教。谢母后替我管教奴才。谢我，那就把这一盘桂花酥给吃了。来人啊，喂太子妃吃桂花酥。不，我不吃，滚开！你们都滚开！我是太子妃。就在吕氏以为太子妃的身份能震慑到太监时，而抬头的瞬间，却对上了马皇后那凌冽的目光。母后，母后，你别生气，我吃就是了。吕氏，你做的桂花酥，太子可知道吗？殿下不知，都是我一人所为。吕氏咬死朱标不知道，但马皇后一眼便瞧出了端倪。最亲的儿子竟然要弑母，丈夫儿子都想要除掉他，她眼中尽是悲痛。将太子妃绑起来，关押偏殿，对外宣称太子妃留宿坤宁宫，伺候本宫。母后，不要这样，我错了，我知道错了，您饶我一命吧。吕氏自知被移交三法司还能活命，
若马皇后把他关押起来，那就彻底没了活路。吕氏到底能吐出多少东西？等他把该说的说了。朱重八、朱标，我倒想再听听你们会说什么。殿下，皇后娘娘有令，今夜让太子妃留宿东宫侍奉。能陪伴母后是她的福分，且退下吧。母后儿也不想这样。知道了，下去吧，妹子，不要怪咱啊。咱虽说是皇帝，可明眼人都能看出来，你才是大明真正的天啊。对，那是郑国公吧？怎么匹马还捧着灵位？国公也捧着谁的灵位啊？这事儿我知道，做个皇太孙逼宫，骂咱们陛下无责，支持太子宠妾灭妾，陷太子妃离散，毒害了前太子妃长善。国公爷这是替姐姐申冤呢。什么？妾是暗害正妻，陛下和太子都参与了。孙爷，天家的事哪能轮到咱们多嘴？小心性命啊！若非欠太子妃恩赐，我一家老小早饿死在战乱里了。他要是被毒害，俺活出名也要为前太子妃讨个公道。常是贤良淑德，乐善好施，京城之中贫苦百姓多受其恩惠，在长茂的安排下，全都跟随在长茂身后。禀陛下，郑国公长茂等人昨日以下犯上，今日更是无故旷朝，蔑视王法，如此目无王法，嚣张跋扈之徒，臣以为当严惩，革去降职，闭门思过，以儆效尤。臣服役，仗着昔日功勋，就持功自劳。若人人效仿，臣自皆如此。我大明威，按律当斩，以儆效尤。一夜没有马皇后的消息，朱元璋心中升起了一种不好的预感，而此刻长茂等人的缺席更让他无比烦躁。就在他思考问题出在哪时，登闻鼓声却响彻了皇城。陛下，郑国公他披麻戴孝，捧着开平王的灵位，正在外面敲灯闻鼓呢。而且什么？快说！郑国公身后跟了无数百姓，个个喊着要为常氏伸冤。什么？他竟敢！陛下，登闻鼓非天大冤情不可敲，郑国公更是捧着开平王的灵位，想来有滔天冤情啊！恳请陛下为郑国公伸冤。恳请陛下为郑国公伸冤。朱元璋看到淮西勋贵们眼神凌冽，知道长茂此举是他们的反击，百姓云集，此事已超出他的掌控。你们这是要逼宫造反吗？禀陛下，皇后娘娘携皇嫡长孙前往太庙祭祖。听着擂鼓声，又得知马皇后无碍，此刻的父子俩都没了运筹帷幄的阵地。诸位爱卿，随咱前往宫门，看着郑国公有何天大冤屈，要敲响登闻鼓。长茂敲响登闻鼓申冤，朱元璋率百官前来，淮西勋贵对朱元璋的反抗正式展开。长茂，你敲登闻鼓干嘛？有什么冤情说出来就是了，何必闹成这样？陛下，我的亲姐姐太子妃常氏被一个元朝降臣之女害死，臣今日请出父王牌位，就是要她来亲自问问您，她的女儿就这么无声无息的死了，就没人来管管吗？请陛下为常氏伸冤，诛杀贼人。请陛下为常氏伸冤，诛杀贼人。请陛下为常氏伸冤，诛杀贼人。面对淮西勋贵的质问，朱元璋只能妥协。至于查案，三法司全是他的人。你姐的死是个意外，咱也很难过。想起长兄弟，更觉得难过。既然你们要求要查，那就查。三法司，咱命你们全力调查，3日内务必找出真凶。是，陛下。父皇，长妹妹的死，儿臣悲痛至今。儿臣恳请允许儿臣亲自彻查此案，找出真凶。陛下圣明，殿下贤明。今日朱元璋的反应全在众人预料之中，而接下来才是马皇后对朱元璋的杀招。爷呀，您看见了吗？您帮他打天下，帮他当了皇帝，他要让那个宠妾灭妻的儿子查你女儿的死因，这是真的想查吗？这是要包庇凶手啊！爷呀，寒心啊，咱老常家信错了人了。朱标，你敢说不知李氏恶行，还你带着三司去查？我不信你，我们要当着天下人的面开棺验尸。对，开棺验尸。太子宠妾太子妃可是青梅竹马，人爱非凡啊！郑国公说的是真的吗？太子宠妾灭妻，违背祖制，违背律法，我信郑国公。郑国公按大明律例，即登闻鼓当三法司共审，有何不可？你算个什么东西？我们的家事哪有你们插嘴的份？对了，你押的是吕氏族人，外甥打死他。长茂，你御前杀人，其罪当诛。老子让杀的，谁在狗叫？爷爷，我送他下去见阎王。小舅子，你如此无视律法，
即便你是皇亲国戚，姑也护不了你。长茂、蓝玉当众杀人，你们真是无法无天！来人，将二人拿下，依律法处置。我看谁敢拿我！朱重八，你赐我这丹书铁券，够不够抵老子的命？若不能，那你就下去给我爹解释解释。长茂这一招釜底抽薪，直接将朱元璋架在了火上烤。丹书铁券若无效，便寒了所有功臣的心；若不惩治长茂，便寒了江南士族的心。茂弟，你说这是什么话？你要为你姐申冤，怎可无故害人性命？即便有丹书铁券，按律也要略施惩戒，以儆效尤。因你有功于社稷，死罪就免了，罢免你国公之位，以示惩戒。陛下，万万不可啊！郑国公为查明亲姐死因才失去理智，而且是吕家人挑衅在先，郑国公这才暴怒杀人，陛下可罚。但万万不可罢免郑国公爵位，如此会寒了天下勋贵的心。朱元璋，你暗害我姐，如今还要为那姓吕的罢免我的爵位，老子这就抓你去太庙，当着你朱家列祖列宗的面讨个公道。长茂，你要谋反不成？谋你奶奶的反！将军，我们跟着你就是为了富贵，从龙之宫就在眼前，荣华富华就在今朝。兄弟们，反了！兄弟们，拿下这无德的皇帝！拿下朱元璋！你们这是谋反！护家，快来护家！我抓住了朱元璋，是我抓住了朱元璋！李景龙，放开我父皇！李景龙，我可是你爷爷，你竟敢帮助外人！别拉关系，我帮理不帮亲，帮亲只帮朱雄英。长茂，你这是谋反！我不当皇帝，也不杀你，就拉着你去太庙讨公道，算什么谋反？跟我走！此时朱元璋深知大势已去，可他觉得只要咬死常氏的死与他无关，便能无事。我也要去太庙，谁帮我下去？朱元璋是我抓的，我要去给雄鹰邀功。长茂、蓝玉谋反了，意图弑君，快来救驾！你丫的！哪谋反，哪弑君了？陛下，这不是好好的，放开！郑国公跟陛下闹着玩呢，你急什么？对对对，一定是闹着玩呢。各位兄弟，我同陛下有家事要去太庙，你们该忙忙去，别掺和。皇后娘娘，殿下，郑国公将陛下带来了。士官，好好记。皇后娘娘放心，我一定记得清清楚楚。殿下，请开始你的表演。列祖列宗在上，晚辈朱雄英，请你们为我做主啊！马皇后和朱雄英打算在太庙逼问出朱元璋违背祖制礼法的事实，好顺理成章的让朱元璋退位。朱重八，皆当着我爹和诸位朱家先祖的面，我姐姐的死到底和你有没有关系？你们闹得这么大，咱都怀疑他的死是不是你们拿来谋反的借口。谋反？咱要不是看在马大姐的面子上，你朱重八能当皇帝，我们今儿个来就是要个公道。蓝玉，重八能当皇帝，是因为你们看他有能力。现在你们这是干什么？要不是重八没事，我也怀疑你们要谋反。朱元璋原本还怀疑今日之事是马皇后的手笔，现在听到马皇后为他说话，又打消了疑虑。殊不知这一切都是马皇后的谋划。还是妹子替咱说了公道话。蓝玉，咱没说不查，可查案需要时间啊。大姐，朱重八嘴上说着要查，却根本不办事。他是皇帝，他想查什么查不到？禀皇后，陛下昨日以命臣去查此案，但此案事隔数年，需要时间。守护皇帝长孙的侍卫也在抓捕当中，3日内定会归案。什么是人才？这就是人才啊！等这事结束，必须给你升官。都听到了吗？咱下令查案了，只是需要时间。皇后娘娘，臣身为史官，记录家国大事。臣昨日并未记录陛下下令查案一事，刑部侍郎同陛下说的是假话。咱警告你，不要乱讲话。咱告你诽谤，你知道吗？咱告你诽谤啊！你在诽谤咱，咱诛你9族。臣身为史官，秉笔直书，别说9族，就是诛我10族又何妨？当然，你爹当着列祖列宗都敢撒谎，娘不信他。娘只问你一次，常氏的死，雄鹰染病，你是否知情？到底是亲儿子。马皇后想给朱标最后一次机会，只要他实话实说，那就还有救。儿臣不知。
好一个不知大了，大了！咱以后只护着雄鹰。马皇后的话让朱元璋父子瞬间心慌如雷，那群机智的江南文官也察觉到不对劲。一众淮西的叔伯舅爷替咱朱家打天下，你朱重八担心他们功高震主，就打压构陷他们，无情无义，小肚鸡肠，你不配当我爷爷。对，不配当俺孙外甥的爷爷。我母妃同你朱标青梅竹马，为你养儿育女，可你为了日后坐稳这皇位，任凭我母妃被吕氏残害，薄情寡义，不配当我爹。对，不配当俺外甥的爹。列祖列宗看看，这两个人，一个背弃兄弟，一个不顾发妻，如何执掌朱家？朱家嫡长孙朱雄英按家规请家法，革去朱元璋朱家家主之位。你要请家规革除咱家主之位，有何不可？就算咱打压淮西，但也是为了朱家能坐稳天下，不能算触犯家规。朱重八当年孙贵妃死，你令诸王扶丧，那可是妾室啊！我爹的宠妾灭妻就是跟你学的。上梁不正下梁歪，你还说你没有违反家规？朱家家规是朱元璋亲自修订，无比严苛。他反对，那就是说话如放屁；不反对，不配当家主，也就不配当皇帝。此刻图穷见笔，谁也阻止不了了。既然无人反对，行家规，朱元璋交出家主印。妹子，真要如此？再说了，以后只管雄鹰，拿来吧你。在场的诸位今日做个见证，按朱家家规，家主当立嫡立长，朱标德不配位，朱家家主当由嫡长孙朱雄鹰接任。谁反对，谁赞同？大明流传着一句话：得罪朱元璋，有马皇后可以求情；得罪马皇后，你只有死路一条。眼下马皇后发话，谁敢反对？我赞成，我赞成，我赞成。朱元璋连朱家家主都做不好，怎么能做这大明皇帝？我提议朱元璋退位让贤，让雄鹰当皇帝。俺支持雄鹰当皇帝，俺支持雄鹰当皇帝。雄鹰都成为朱家家主了，理应当皇帝。雄鹰尚且年幼，如何能当皇帝？咱违背了家规，但没违背国法。大明在咱的治理下蒸蒸日上，凭啥罢免咱的皇帝？就凭你不配当朱家家主，就不配做这朱家帝王。说得对。大明立国以来，百废待兴，民不聊生。陛下15年励精图治，文治武功，有着大唐贞观之治的盛况，乃一代明君，怎可罢免？说得对。朱元璋自认当皇帝兢兢业业，功绩斐然，眼下江南士族的支持让他自信满满，可他不知江南士族是怕他倒了，朱雄鹰会向他们挥起屠刀。朱元璋是的，雄鹰年幼，既然有争议，那就各退一步。我推举皇后娘娘执政，皇后娘娘贤良淑德，在大明立国前后执掌后方，调配有度，从无差池。若无皇后娘娘，大明也建不起来。唐有武则天，明有马秀英，诸位以为如何？好，说得好。万万不可！按朱家家规，当由嫡长子继承大统，皇后娘娘称帝，与理不合，违背朱家。对，即便皇后娘娘贤良淑德，调配有度，也不可登基称帝。朱雄鹰登基可能会对江南士族挥刀，但马皇后登基，江南士族定被屠戮一空，甚至家中鸡蛋的蛋黄都得摇散了，蚂蚁窝都得浇热水。这不行，那不行，就你们事儿多，砍了你们得了。妹子，原来是你想当皇帝。朱元璋，别用那样的眼神看我，这皇位是雄鹰的，谁也抢不走。我有一法，朱元璋下罪起诏，退位让贤，雄鹰登基，继承大统。我垂帘听政，并责文武贤才为辅政大臣。如此合情合理，顺应祖制，也能避免雄鹰年幼，不懂朝政的弊端。臣附议。则选文武贤才当辅政大臣，让江南士族知道马皇后不会清洗他们，但他们不敢让朱元璋彻底失势。朱元璋在朝堂上，他们还有些依靠。皇后娘娘如此虽好，但臣建议新帝继位后，太上皇应当辅政。毕竟太上皇在位10几年，精通政务，比辅政大臣更适合教导新帝。啊，对，咱当了10几年皇帝，很有经验。妹子，选我。你教我背信弃义、宠妾灭妻，我才不让你教。外甥说的对，跟你学不到什么好东西。怎么学不到好东西？太上皇能教新帝怎么批奏章，怎么写圣旨。太庙前莫要喧哗，诸公听令，明日雄鹰登基，朱元璋为太上皇辅政。我垂帘听政，并责选文武辅政大臣6名。
遵皇后娘娘懿旨，皇后娘娘会治安最心，贤良淑德，真乃我大明之福。遵皇后娘娘懿旨。妹子，咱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咱的。雄鹰，你当了皇帝，别忘了封我当天下第一大将军。娘啊，雄鹰我儿爱是会消失是吗？我怎么办啊？谁来管管我？朱雄鹰这2日展现的聪慧和谋略，让马皇后很是欣慰。但帝王难当，朱雄鹰尚且年幼，马皇后决定教朱雄鹰一些帝王术。雄鹰，咱刚才改变计划，同意你爷爷辅政，你怪奶奶吗？奶奶是为我好，我怎么可能怪奶奶？你说说对你有何好处？我虽然很讨厌皇爷爷，但他在历代帝王中算得上勤勉，对大明国情事无巨细清楚无比，由他教我，孙儿会很快成长。你能想到这一点很不错，但不止这些。孙儿愚钝，还请皇奶奶明示。帝王之术讲究平衡，你那些叔伯舅爷权力太大了，你爷爷制衡淮西是对的，但是太急太狠太失人心。你爷爷下台，江南士族示弱，奶奶选文武大臣辅政，是为了平衡二者，但还不够。你爷爷辅政，这满朝文官士族会有主心骨，不然他们会拥簇你几位叔叔举兵谋反。皇奶奶，您这么一说，孙儿茅塞顿开。朝堂之上不能一家独大，若权臣忠心还好，否则龙椅之上坐的就是傀儡。按纵横术之说，当合纵连横，远交近攻，直到朝堂上尽是忠君贤臣。雄鹰真是聪慧，这最难的一关咱们已经过了。你爷爷不是个安分的，明日你几位叔叔回京述职，你爷爷肯定会私下联系他们，试图重新掌权。你想好怎么应对了吗？皇奶奶，按照您教的，几位叔叔之间，孙儿想的是赏赐支持孙儿的，拉拢中立的，敲打不沉的。对，就是这样，真是我的好孙儿，以后定会是一代明君。在马皇后的支持下，朱雄鹰明日登基，但4大藩王进京述职，这场风波还未平息。奶奶，我想亲手杀死吕氏，诛杀吕氏9族，为母妃报仇。吕氏你明日登基后就可以杀，但诛杀吕氏9族需要再等等。雄鹰，在没有足够的力量去铲除敌人，并解决之后引发的祸端前，是需要隐忍的，这是强者，更是帝王需要具备的品性。孙儿谨记。气死咱了，真是气死咱了！妹子竟然跟咱离心离德，咱大明开国皇帝就这么变成了太上皇。早知今日，咱就不该念着旧情，应当尽早铲除淮西。陛下，事已至此，当保重龙体呀。咱有主意了，你给毛香传话，让他来见朕。微臣拜见陛下。你还来见咱，证明你对咱还是忠心的。交代你3件事：一，这几封信秘密交给咱的几个儿子；二，搞清楚吕氏是死了还是被皇后压着；三，将淮西勋贵这些年所做恶事全都宣扬出去。臣领命。妹子，咱当了15年皇帝，都夸咱不输唐太宗李世民，咱这一手，看你如何应对。皇位还得咱来做。雄鹰也不理我了，母后也嫌恶我。常姐姐，我好想你，我对不起你啊，我好后悔啊。你只是没了权势，并不是真的后悔。若真的后悔，这些年你可曾去尝试墓前？拜见母后，母后，我去洗漱吧，早点睡。母后，您还是关心我的儿。我只是来看你现在的样子，并且提醒你，明日雄鹰登基，你莫要丢了雄鹰的面子。母后，我对不起你啊。新皇登基，百官朝拜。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参见陛下，众爱卿免礼。谢陛下。朕初登基，改年号元嘉，定国策3条：第一，组建内阁，选文官武将各3名入阁为辅政大臣，为朕分担朝政。入阁的不能再管各部。
稍后现场匿名投票，选出票数前20名，由6部尚书、太后和太上皇决定最终6人。如葛代行天子权，成了要青史留名啊！可别选我，如葛就没实权了。第二，改每日早朝为5日一次，4时到殿共商要事，其他时间4时上旨，上午休2，上职时遇到要事立刻报内阁，朕和辅政大臣商议解决。陛下贤明，真是太好了，咱终于能睡个好觉了。嘿嘿，陛下虽年幼，但真是体恤臣子啊。陛下英明，臣拜谢陛下。朱元璋规定每日辰时早朝，迟到就罚，大臣们苦不堪言。新规一出，百官狂喜，朱元璋却气炸了。胡闹！君臣当勤勉，每日早朝不能废。国家大事日日发生，如你所定，朝政慵懒。若有大事发生，佞臣隐瞒不报，怎么能及时商议解决？闭嘴！你是辅政太上皇，有意见你提，不是让你决定。你，陛下，咱建议早朝不可改。都城皇城那么大，按你定的，朱清起的比鸡早，结果朝会上除了各部首脑，还有谁奏报？其余人不就干站着傻等，纯浪费时间。下朝后处理积压政务，归家半夜睡得比狗晚，每日身心俱疲，浑浑噩噩，能处理好政务，长年累月，多少官员病倒了，你看不见？朱重八，你这是假勤政，是你惺惺作态的表面功夫，用百官的身体性命来给自己贴金。要朕说，你就是昏聩无能，又蠢又没良心。你唐太宗也是每日早朝，建国以来，咱率领百官这般勤政，才让大明才蒸蒸日上，你这是诋毁。哼，唐太宗李世民何等雄才大略，你也配比？人家大小朝分得清清楚楚，不懂就多看书，少说话，别丢我朱家脸面了。陛下深明大义，臣愿为陛下赴汤蹈火，万死不辞。吾皇万岁万岁万岁！父皇10几年都没这人心拥簇，雄鹰一条政策就收买了，这怎么可能？齐克秀，你们之前都夸咱早朝好，早朝妙，怎么全都给雄鹰跪下了？站起来啊！别跪了，你们都是支持咱的。陛下体恤百官，改上朝制，怒斥太上皇为彰显勤政，不顾百官身体，不顾政务，百官感动，山呼万岁，使官销黑宰毒计。太好了，再也不用早起了。陛下万岁！朕知道朱清很激动，但你们先别激动，接下来才是最激动人心的。第3条国策，上至6部，下至县乡小吏，所有官吏俸禄增加5成，这5成以银钱发放，可在皇商店铺购买物品。谢陛下隆恩。不行，这样一来，国库根本就撑不住。陛下万万不可，国库每年赋税就那么多，还经常赤字，要是俸禄再多5成，很多国策都无法推进。京城居大不易，咱大明官员俸禄虽然不低，但众官员依旧过得清贫，有的甚至靠媳妇嫁妆贴补家用。诸位能够站在这奉天殿，揭示人杰，为朕做事，岂能因5斗米折腰？钱的事，朕来搞定。朱雄鹰这番话戳中了不少官员的心，谁不想出人头地，锦衣玉食？可当了官，结果更拮据窘迫，一个个的全都眼神火热的看着朱雄鹰。陛下体恤百官是好事，但赋税就这么多，你能搞定多少？要不先提升1成？陛下，太上皇所言不错，若是1成，臣自己还能有。朕金口玉言，说5成就5成，此事这么定了。接下来开始投票，宣锦衣卫指挥使毛骧来偏殿议事。雄鹰叫毛骧做什么？他是想拉拢毛骧，还是知道了咱吩咐毛骧的事？太上皇，莫要看了，雄鹰可比你适合当皇帝，2个国策就收服了众多文臣的心，这可是你10几年都没做到的。哼，咱承认雄鹰不错，可这肯定是妹子你的手段。不过妹子你别太高兴，事情做成了才行，做不成就会反目成仇。咱10几年都做不到，雄鹰怎么可能做到？你不行，不代表雄鹰不行。重八，拭目以待吧。你说咱不行，咱怎么不行了？咱不行，怎么生这么多儿子？马皇后的自信让朱元璋不由想到，若淮西倾囊相助，加奉这事还真能成。到时他将在无翻盘之日，不由思虑万千。臣茂祥拜见陛下。朕知道你是太上皇的人，但现在朕是皇帝，那你要好好想想，该为谁做事。我竟然被一个8岁孩童吓到了，这是要我站队，怎么办？在线等，很急。毛骧知道锦衣卫是朱元璋暗处的刀，新帝登基必然排除异己，他忠于朱元璋，现在不能死。陛下，
臣万死不辞。你可不能死，死了谁为朕办事？臣一定好好活着，为陛下办事。吕氏害我母后的证据，你有吧？有吧？拿出来，交给刑部尚书，朕要今日处死吕氏。臣领命。朱重八这2日让你做的事是什么？太上皇这2日并未召见臣。去做事吧。哼，朕才不信朱重八没有召见你。你现在是迫于形势听命于朕，之后朕定要你忠心臣服。你是谁？朱雄英已经登基称帝，你要是想允文殿下和吕氏家族无事，就上吊自尽，留下绝笔书，将所有的事揽在自己身上。什么？雄英竟当了皇帝？陛下何态？不该说的别说，最后说一次，你要想朱允文和你的家族活着，就按我说的做。真的不能活吗？我知道了，一定要护好我，否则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放心，我说你写。最是无情帝王家，允文我娘不能照顾你了，一定要好好活着。你自己选的，莫怪帝王无情。毛香擅自逼死吕氏，为朱元璋、朱标扫除尾巴，却不知若吕氏自尽，将彻底激怒朱雄英。禀陛下，大事不好了！吕氏在坤宁宫上吊自尽了，这是他留下的绝笔信。毛香干得真不错，咱没白培养他。父皇真是太厉害了，大权旁落，还能无声无息地安排好一切。看来父皇有朝一日还能重做皇位啊！什么？吕氏上吊自尽，将信呈来。朱重八真是好手段，竟然能让吕氏在咱坤宁宫中上吊自尽。妹子，这跟咱有什么关系？咱都成了太上皇，什么权利都没有了，哪能有人替咱干活？吕氏毒害朕的母后，按律当株连九族。来人，将吕氏9族抄斩。陛下万万不可！江南吕氏为国贡献良多，陛下刚刚登基，若诛其9族，恐难服众，还望陛下三思。陛下，吴大人所言有理，而且吕氏9族牵连皇家，臣以为当查明吕氏家族是否牵扯暗中，若牵连，再诛其9族；若无，吕氏家族培养出毒妇，家风卑劣，内阁酌情定罪惩处。酌情什么？那吕氏若无家族无某些人支持，怎敢如此行事？陛下，臣愿请命率兵将吕氏诛杀殆尽。长茂，不许胡闹！陛下，先冷静下来。李丞相说的有理，此事不可轻易决断。那就依太后和李相所言，退朝。雄鹰还是太年轻，有些意气用事。来人，让永昌侯开国公左丞相前往偏殿议事。嘿嘿，雄鹰还是太过年幼，这算是咱给他上了一课。当了皇帝，任何事情也都不是如他所愿。父皇英明，如此一来，任谁都查不到咱们身上。不错，接下来就可以谋划别的了。不对，吕氏自尽是毛香所为，他不会背叛咱吧？换毛香来见咱。朱元璋多疑的性格，让他担心毛香之后会不会投靠朱雄英，岂不知他这一个念头给他带来了巨大的损失。吕氏的事，你们怎么看？要我说，直接率大军荡平吕氏9族就行。我有免死金牌，大不了跟我爹一样，落草为寇就成。现在不是朱重八在位，咱们不能给雄鹰惹事。你能不能动动脑子？咱们一言一行就代表着雄鹰，必须要言行谨慎。朱重八虽然逝世，暗中还有不少人效忠他。要我说，咱们跟江南士族通个气，让他们交出来一些吕氏家族的人，算了结此事，避免他们狗急跳墙，也能拉近同江南士族的关系。之后抓到致命证据，再下屠刀。现在咱们得为雄鹰稳住局面，此计可行。你跟文臣那边接触一下，将咱们的意思透露过去，就说是雄鹰的想法。太后放心，臣会办妥的。干娘，陛下了。在隔壁侧殿待着呢，他想手刃凶手，结果吕氏却自尽了，这会儿正生闷气呢。启禀太后，大事不好了！京城里突然谣言四起，全都是说诸位国公侯爷残暴无度，欺压良善，强取豪夺。
朱重八真是可恶，竟用阴险手段，咱去砍了他。能不能冷静点？我今替你爹好好的收拾你，我叫你冲动。哎，你俩多大了，还这般胡闹？都老实点，知道是谁干的有什么用？咱们商量一下该怎么解决才对。对了，叫陛下来议事。遵旨。吕氏家族的事，咱们可以瞒着，但这朝堂之事都得经他的手。咱们都老了，以后还得靠陛下照顾咱们才是。咱们得尽心辅佐教导。好在雄鹰聪慧过人，一点就通，乃帝王之才。朱雄鹰虽然被淮西推举登基，但若是牵扯利益，谁知道淮西是否还会效忠？马皇后趁机敲打淮西勋贵首领李善长，警告他莫要觉得雄鹰年幼可欺。是大姐，雄鹰虽然年幼，但聪慧过人，2条国策收拢人心，咱都佩服得紧。大姐说的是，我这老了必须靠我孙外甥，我这舅舅必须靠外甥给我养老。雄鹰，你怎么看？这里没外人，黄奶奶、舅老爷、舅舅、李爷爷，小子说句掏心窝的话，咱们淮西这些年有些人确实罪大恶极，若不及时处理，以后咱们淮西肯定不好过。要我说，趁这个机会可以大义灭亲，解决一些人，趁机挽回咱们淮西的名声，也能给淮西的其他人敲个警钟。外甥，咱知道你说的没错，但真的要这样吗？一群老兄弟肯定会寒心的。是啊，孙外甥，要不想想别的法子？老兄弟们打天下，活下来不容易，得了权势，做错了事也正常。咱替你收拾他们，大义灭亲就算了吧。雄鹰，真没别的法子吗？如果没今天这档子事，还能慢慢解决。眼下，这是我想到的最好的办法了。歹士，你跟雄鹰想到一块去了吧？只不过你想看看雄鹰有没有其他办法。大姐，还是您了解我，我跟陛下想的完全一样，一刀切确实是最合适的办法。得罪人的事儿你做，倒是雄鹰再安抚，可行？为陛下分忧是咱的福分，陛下以后可得多赏赐臣一些好酒啊。李爷爷客气，以后宫里有的好东西，我一件您一件。哈哈哈哈哈！有陛下这句话，咱就知足了。臣先出宫办事。李爷爷且慢，奶奶，你们的好意，雄鹰心领了。但雄鹰既然当了皇帝，这些事自当是我去做，且将众叔伯舅爷叫来，我来解决此事。如果没办好，奶奶你们再出面可好？朱雄鹰眼中的坚定，让马皇后4人很是动容，同时也倍感欣慰。朱雄鹰有担当，他们没有选错人。真不愧是咱外甥，干娘的嫡长孙，就是有种，有担当，后生可畏。有雄鹰在，咱们只会更好。拜见陛下。免礼。吕氏的事你做得很好，咱没看错你。除了你，还有谁知道？谢陛下不怪罪臣擅作主张之罪，此事是臣亲自动手，并无他人介入知晓。那就好。毛相，雄鹰这孩子找你都说了什么？新帝让臣交出太子妃的罪证，另外要臣要忠心于他。完了完了，陛下疑心重，我怎么这么老实，把新帝拉拢我的事说出来了？以后有点风吹草动，陛下就该怀疑我叛变了，怎么办？好急啊！朱雄鹰虽然登基称帝，但朱元璋并未放弃，各种手段层出不穷。且看朱雄鹰如何应对。拜见父皇，拜见父皇，母后。晋王、燕王，见朕不贵，尔等眼中可有君王？君王，你这皇帝怎么来的？自己心里没数。大明在孤心中，唯有父皇才是君王。大侄子，三叔劝你识相些，速速退位。三哥说的对，大侄子，你赶紧退位。哈哈哈，咱没白疼老三、老四啊！说得好。放肆！朕继位乃人心所向，众望所归，岂容尔等逆贼咆哮御前？禁军听令，将这藐视天威的狂徒拿下！来呀，无毛小儿，别以为有母后撑腰就唬得住老子，不就是颗脑袋吗？拿去，看你这乳臭未干的小子，敢不敢动本王一根汗毛？来，有能耐你把本王头砍了！混账！诸王、朱棣，你们2个孽障吃了雄心豹子胆了，敢在御前如此撒野，立刻给陛下跪下请罪！陛下，本王知罪。废物，老四你个怂包！母后，儿臣今儿把话撂这黄毛小儿休想骑在本王和父皇头上，老子不服！好，
三叔，朕给脸面了，是你自己不要。晋王朱往听判，在封地残暴虐民，天怒人怨，此罪一；在御前藐视君上，图谋逼宫，此罪二。两罪并罚，依大明律削爵夺禄，贬为庶人，按家法削朱往宗籍，逐出朱氏。从此朱家无你这等不孝子孙。来人，将庶民朱往打入天牢。你敢拿咱，就等着太原府数万兵将兵至京都，到时看你如何嚣张。陛下，晋王口无择言，看在齐同臣一起镇守国门的份上，饶了他。死不悔改，朕现在就斩了你！看太原有几人敢举兵？燕王，你也要威胁朕吗？臣不敢。不，大侄子，陛下，等王，不，臣错了，三叔真错了，父皇救命啊！三叔，你不是很硬吗？怎么就软了？继续啊！陛下息怒，你三叔鲁莽口快，何必这般大动干戈？训斥责罚便是。他鲁莽，没人在后面撑腰煽风，他有几个胆子敢逼宫？今天敢在朕面前逼宫造反，明日就敢挥刀进宫，此等祸患必须根除。朱雄英的话剑指朱元璋，让众人胆战心惊。朱元璋怀疑是不是毛香将自己的计划告诉了朱雄英，不然朱雄英此刻怎会应对自如？根除我儿！朱雄英，你以为淮西那帮人就能一手遮天？你真以为江山在你手心里攥着？告诉你，大明兵权，咱朱重八想要拿回来，有的是法子。强夺北元都被咱轻易碾碎，收拾你易如反掌。朱重八，你敢威胁雄鹰？天，北元那是被你撵走的吗？那是人家陈友谅、张士诚他们在北边跟北元主力打得昏天黑地，两败俱伤，咱们才能捡了个现成的大便宜，抢功抢到孙子面前，你也不嫌臊得慌，真是好大的脸。妹子，你咱这是运筹帷幄，帝王权术，驱狼吞虎，坐收渔翁之利，懂不懂？怎么就成了捡漏的了？驱狼吞虎不假，可就你朱重八睁眼说瞎话的本事真是一绝。就你大字不识几个，想得出驱虎吞狼，那是徐达、李善长等淮西老叔伯呕心沥血替你谋划。你呢？除了点头还会干什么？你不过是个坐享其成的，你这开国皇帝的脸皮简直比城墙还厚3分。逆孙，咱是开国皇帝，江山是咱率领他们打下的，臣子的功劳那就是君父的功劳，天经地义。天经地义个屁！朱重八，老叔伯愿意跟着你，是看我奶奶的面子，是敬我外太公的威名。要不是我奶奶是个女儿身，这大明朝开国之主的位置轮得到你朱重八？下面人歌功颂德，阿谀奉承，你就忘了自己几斤几两，把一个侥幸捡来的江山当成自己神威盖世打下来的，可笑可悲更可恨！逆孙呐，咱要杀！父皇，来人救命啊！快传太医！朱雄英字字如刀，将朱元璋心底的自卑与伪饰撕得粉碎，滔天恨意自此落下。真没想到这龙椅竟让他变得如此面目全非。什么面目全非，皆是本性罢了，不过是装了几十年，今日才被陛下戳破面具而已。你们说什么？二叔、五叔，不管朱重八为人如何，现在他吐血晕倒，你们身为人子，得去看望才是，免得被人说3道4。说就说吧，身上又不会掉一块肉，我才不在乎。雄鹰长大了，想的就是周到。二哥，咱们得去，而且老四是个墙头草，他要是被大哥3个忽悠瘸了，指不定搞出什么幺蛾子。对，大哥金没吭声，指不定想什么呢。走，别让老四那糊涂蛋被人当枪使了。雄鹰，你劝你二叔五叔，怎么不劝劝自己，跟奶奶一起走一趟吧，免得被史官记你不孝。嘿嘿。太后放心，小辉仔是陛下最忠诚的史官，笔杆子只听陛下的。上。那我去瞧瞧，顺便等朱重八醒了，问他点事情。那我也去，免得奶奶被欺负了。有一件事，马皇后一直想等到雄鹰登基后再问朱元璋，眼下朱元璋吐血昏迷，他得抓紧，免得日后没机会。陛下，这不好吧？快去记你大功。奴领旨。陛下，你吩咐了什么？奶奶，等下就知道了。朕给朱重八准备了个大惊喜。嘿嘿，太医，我父皇如何了？太上皇是气急攻心，这才吐血昏迷，并无大碍，万幸龙体强健，稍后就醒。那就好。你们都退下，等宫来守着。母后，还是儿臣留下侍奉。朱往，
你胆敢疑心皇奶奶，再不退下，朕让你知道欺君罔上到底是何下场！滚出去！当了皇帝，怎么还这般调皮的？咱竟然还活着！有道是坏人活千年，你阳寿未尽，列祖列宗可不敢跟你相见。祖宗牌位怎么在这？咱这是在哪？朕担心太上皇的身体，特意请了列祖列宗还有你的老兄弟们来此，为你护法加持，镇压邪祟。你看，多亏了他们，你才醒过来。朱元璋看着朱雄英坏笑的表情，哪里不知道逆孙在戏耍自己，他气得脸色发白，浑身颤抖。逆孙，枉咱以往最是疼你，你竟如此戏耍咱！大侄子竟然想出这法子，真是太调皮了。是咱大哥的种，蔫坏的。我可没这样，像他娘。大哥，大嫂的死，你最好是不知道，没有参与，否则我王爵不要也要打断你的腿。哎呀，跟我无关。你最疼朕，所以害朕母后，让朕喊一个蛇蝎妾室为娘亲，更是害朕沾染天花。要不是列祖列宗保佑，咱早就死了。咱没想到会这样。所以常氏的死你是知道的。妹子，咱真的不知道。要不是朕强势反抗，得到了奶奶和淮西的支持，咱这皇嫡长孙以后就落得跟朕母后一个下场。咱会好好护着你的。护着朕？你怎么护？看看这些牌位，当着朱家列祖列宗，当着那些为民抛头颅洒热血的忠魂，摸着你那颗早就黑了的心，咱把事情好好说清楚。你让元朝降臣之女当太子妃，那有一半元朝血脉的朱允文就成了皇太孙，到时朕这个朱家真正的皇嫡长孙还有活路吗？朱重八，你告诉朕。咱不会。淮西权势太大，这些年祸乱朝政，咱想的就是把皇位安全的交给你爹，所以扶持江南士族来制衡淮西，咱从未想过让允文在你之上。你是嫡长孙，咱心中唯一的太孙。制衡淮西，朱标他可是皇奶奶的嫡长子，一众淮西要扶持的忠心，他的皇位稳如磐石，是你自己小肚鸡肠，见淮西群雄未曾跪舔你那颗膨胀的帝王之心，你才想着打压他们。你再说假话，朕让你死后不得入朱家宗庙受后嗣祭拜。朱元璋的心思再次被朱雄英戳穿，顿时恼羞成怒。这2天积压的憋屈彻底爆发，眼下无别人，索性也就不装了。诸侯，咱是大明开国皇帝，驱除鞑虏，再造华夏，功盖千秋，岂是你这黄口小儿能够评判？淮西仗着手中兵权，处处跟咱唱反调，凭什么不听咱的话？淮西也好，士族也罢，全是咱手中的棋子，咱是执旗人，天下都该任咱摆布。那吕氏、朱允文算什么东西？你是咱的嫡长孙，是咱定下的未来皇帝，这些咱说了算。好，执旗人是吧？你来看看你下的是何等烂棋！你宠妾灭妻，扶正吕氏，江南士族入主中枢，你以为他们会坐等朱标获朕登基？朱家嫡孙有几个可活？咱还有几日好活？虽然咱不爽大侄子，但这话说的在理，大侄子要是不逼宫，还真活不下去。不会的，我绝不会让人伤害雄鹰。大侄子的天花差点死，你说这话纯属放屁。先别说话，继续听。不可能，他们不敢，没咱的允许，他们敢对你出手，咱灭他9族。他们害都害了，就算灭了他们9族，那也只有朱允文这一个元朝血脉存在，你只会立他为太子，让他继任大统。你这是狡辩。接下来一个妾室出身的元朝杂种荣登大位，你觉得他会容下曾经随你打天下的几位王叔？还是你以为朕这些手握重兵的叔叔们能甘心俯首在一个有一族血脉靠母家阴谋上位的杂种面前？一旦内战开始，刀兵四起，北元残狼将趁机南下，吞我河山，杀我百姓，到时候大明山河崩塌，天下无数百姓将死在你朱重八的狗屁帝王树下，为你的狂妄自大付出鲜活的生命。你朱重八就是汉家万世罪人，是祸乱天下的罪魁祸首，你认还是不认？朱雄英的分析字字珠玑，将朱元璋钉在了耻辱柱上。少年帝王的冷峻，让老皇帝羞愧难当。永寿宫内只留下老皇帝绝望的哭嚎。这不是咱想的，不会是这样的结局，咱不可能会让这样的事情发生，不可能，绝对不可能。
哥几个，真如雄鹰说的那样，你们会举兵反叛吗？少年帝王的剖析将老帝王说的无地自容，癫狂发疯，也让偷听的诸王心情沉闷。真如大侄子所言那般，我真会揭竿而起，让一个杂种骑在我头上，我也忍不了。真到那时候，你们反了，我也理解。不过允文可不是杂种，他外公虽是元朝将臣，但也是纯正的汉人。这软骨头还不如是元朝虎狼，比北元更可恶。陛下，烦请出去，接下来的画面不适合观看。皇奶奶，你们平时玩的这么刺激吗？孙儿告退，您敞开了玩，动静大也没事。孙儿替您看紧门户。朱重八在装腔作势，老娘今日抽散你这把老骨头！妹子，这玩笑开不起，咱身子经不起折腾了。你到底想做什么？老娘自下嫁给你，为你招兵买马，笼络人心。一帮老兄弟哪个不是看老娘三分薄面才聚到你麾下？老娘为你出谋划策，帮你打下大明江山，让你坐上皇位。登基后，你说后宫不得干政，老娘锁在深宫寸步不离。老娘跟着你几十年，你说可有一丝一毫对不起你朱重八？妹子息怒。回答我。Look in my eyes, tell me why。除了你帮雄鹰逼咱退位，咱想不出别的。那你有什么对不起我的？朱元璋看着马皇后眸子中透出的痛苦和怒火，吓得瑟瑟发抖，绞尽脑汁也没想到他做错了什么，让马皇后这般愤怒，只能小心试探。咱让诸王为孙贵妃扶丧，丢了你的面子。哎呦，疼死咱了！妹子，你真动手啊！乖，没想到母后发起脾气来这么可怕，别把父皇抽坏了。母后抽得好，当年那桩混账事，就欠母后狠狠地抽他。大侄子说的不错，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难怪大哥会宠妾灭妻。朱标若非孝道束缚朕，朕定要将你绑在母后陵前，让你感受千鞭万棍尽落你身的滋味。我继续说，说错一次，抽你一鞭，直到你说对为止。咱说只爱你一人，却纳了众多妃子。咱忌惮你的威势，训斥你干政，让你待在后宫，哪里都不许去。朱元璋的自述伴随着鞭笞和惨叫，让他在诸位皇子心中最后一点明君形象击碎。一个虚伪、算计、私欲熏心的卑劣帝王暴露眼前，对马皇后都如此，更何况其他人。朱重八，我为你呕心沥血，换来了你对我千般算计，万般折辱，你对得起我吗？妹子别打了，咱错了，咱认，全都认，是咱对不起你，往后绝不再犯，饶过咱吧，妹子，饶命啊！你说的这些蠢事，我从来不屑计较。你真正该死的是你为了皇位想要我的命。妹子，你说咱要你的命，这怎么可能？一定是有人污蔑。你没想到吕氏被我关押的当晚就招供画押，你指使他害常氏，害我的证据都记录在这上面。你说这供词若昭告天下，你朱重八会如何？朱元璋终于知道马皇后在问什么。马皇后怎么收拾朱元璋，天下人只会乐呵当热闹看。但朱元璋若动马皇后一根手指头，朱元璋别想活过明天。妹子，咱没做过，吕氏那毒妇恶意栽赃咱，你给咱看看，他都栽赃了咱什么？还想抢证据？朱重八，你敢做不敢当？老娘当年真是瞎了眼，看上你这么个孬种，今个老娘就替常氏，替雄鹰，替那些老兄弟，更替我自己，处死你这忘恩负义、狼心狗肺之徒！不要啊，咱真的知道错了，妹子，你饶了咱吧。抽得好，皇奶奶威武，即刻宣太医来此候着，莫让皇奶奶累坏了身子。哎呦呦，传咱旨意，让毛相来见。奴遵旨。咱是千古一帝，却被毒妇和逆孙害成这样，你们不忍，那咱就不义，休怪咱赶尽杀绝。皇宫大内中，朱元璋能用的只有毛香。朱雄鹰笃定他会在耍手段，便落子宫门前拔困兽爪牙。毛指挥使真是辛苦，星夜奔波，为国操劳，朕心甚慰啊！臣拜见陛下。毛指挥使免礼。深更半夜堵我，还对我的带有假，我得谨言慎行。谢陛下恩典，臣惶恐。今个太后将太上皇惩戒一番，你深夜来此，想来是太上皇心有不甘，要让你做些什么？若要动大明国母，毛香你九族难保啊！
陛下说笑了，太上皇同太后伉俪情深，怎会对太后不利？太上皇深夜召臣前来，想必是有心过事。毛香啊毛香，你真是朱重八的忠犬。不过老话说得好，狡兔未死，走狗先烹。太上皇连一起打天下的兄弟都下得去手，你为他做了那么多见不得人的事，能得善终？之前朱元璋对毛香的试探，加上此时少年帝王直白的告诫，遇事不惊的大明第一任锦衣卫指挥使，此刻神魂俱颤，汗流浃背。毛指挥使，锦衣卫是大明利器，当为大明天下扫荡不臣，斩奸佞，为社稷，效忠的应是皇权，而不是某个人。在朕麾下，你是锦衣卫指挥使，大明历任的执剑人，而非摇尾乞怜的走狗。言尽于此，年轻人，好自为之。哼，太上皇确实心胸狭隘。锦衣卫创办的初衷是为了大明社稷，皇权在陛下，在太后。我毛香当为大明天下，扫荡不臣，斩奸佞，为社稷。今夜之谈让毛香幡然醒悟，总是弯着的脊梁，挺得笔直，奴相尽散。臣毛香见过陛下。毛香，你个狗东西，真是废物！你可知吕氏死前留下的证据在太后手中？骂我狗东西，陛下说对了，我在太上皇这里就是条狗。臣办事不力，请陛下恕罪。臣这就去将罪证取回。你不过是……快些去做，若做不到，朕要你何用？此外，给江南士族传信，让他们朝堂公结朱雄英，通知太子，让东宫亲卫做好准备。是，陛下。慢着，找机会离间太后和那黄毛小儿，无论何种手段，你懂的。这次必须做好，否则提头来见。臣领旨。启禀陛下，锦衣卫指挥使毛香觐见。请进来，你们都下去。一个8岁孩童，我随手斩杀，殿中仅陛下一人，这是展现他对我的信任啊！这胸襟，真温暖。臣毛香拜见陛下。此处无外人，不必拘礼。说起来，朕幼时还得你护卫过一段时间，以后朕的安危就交给你了。陛下一命相托，臣万死不辞。你此刻前来是来告诉朕朱重八命你做了何事吧？陛下，是这样的。朱雄英听完勃然大怒，朱元璋先不顾手足亲情，更是对皇奶奶下手，他们反击就是大错，要用阉杂手段来除掉他们。世上怎有这般心胸狭隘之人？朱重八，朕这些天还给你留了点情面，既然你给脸不要脸，休怪朕无情。陛下请吩咐。此事还需群策群力，你我君臣共商大计。士为知己者死，毛香将朝中百官之间关系和把柄一一诉说，更是出谋划策，不留余力，帮朱雄英制定了一个惊天大计。陛下果然足智多谋，如此阳谋，可叫太上皇再无翻身之机。不过此计有伤陛下仁德，是否再斟酌一二？朱重八想要朕和奶奶的性命，朕留他性命已是天大的仁慈，你且去执行。臣定安排妥当，不留遗漏。切记，你得留全性命，事不成，日后还有机会。朕说了，朕以后的安危交给你了，稍后朕把朱重八要的证据给你送去，你且下去吧。臣领旨。陛下神算啊！还好陛下极力劝阻臣不要杀了毛香，而是拉拢，否则咱们一个不好就得掉沟里。咱们淮西掌握大部分兵权不假，可朝堂不比打仗，一个不好就是生死道交，遗臭万年。万幸有陛下。真没想到朱重八竟恶毒如此。陛下，毛香确定可以信任？可信，但也不可全信，所以朕请奶奶你们来旁听，就是做两手准备。陛下放心，臣知晓该如何去做。善，诸位且等大戏开唱。新老帝王布局朝堂，落子对弈，今日早朝，且看大戏开场。妹子，你这是怎么了？脸色怎如此难看？快宣太医！本宫不劳太上皇费心。哼，皇奶奶诚志宵小，损耗了身心，养些时日就好。倒是太上皇你裹成这样还来上朝，真是忧心国事，勤勉得很啊！哼，逆孙，待会儿看你还如何笑得出来。有事禀奏，无事退朝。领陛下
今臣800里甲级军报，云南大理土司借秦王靖难之名，举兵作乱，汉军扬言讲那群贼子扬言要清军车，都为地。陛下，末将请命，愿率铁骑大平率土司蛮夷，将乱臣贼子驻京关，叫天下人知晓忤逆陛下的下场。郑国公万万不可啊！云南边陲之地，民众愚昧，一味屠杀，只会激起民愤。陛下，臣以为当时人安抚，对他们好，他们自会归顺。不，吴大人的意思是，太上皇这个德行缺失的才是好皇帝。朕这个伪帝不能打杀叛军，还得花钱安抚。臣言语有失，请陛下恕罪。臣只是顾虑太军平叛，消耗巨大，如今国库空虚。杨思义，你说说国库如何？禀太上皇，国库只剩下按新国策准备的当月官员俸银，您看要不先挪用这笔银子？哎，陛下体恤官员，总不能言而无信。况且那点当月俸银连安抚都不够，眼下可如何是好？哼，陛下，国库无银安抚，那些叛军定会回师北上，我大明腹地将烽烟四起，民不聊生啊！哼，太平是打出来的，不是金银买来的。尔等饱读诗书，怎会不知这个道理？本官自是知晓，可国库无银，如何解决南疆叛乱？永昌侯可有办法？一个边陲祸乱，国库无银，将朱雄英架在了火上，要解决，只能是朱元璋从掌皇权，出手就是杀招。朱元璋不愧老谋深算，朱清有何良策破此困局？经国要事，容内阁详议。朱清还有何事要奏吗？臣有本奏。陈弹劾太后，独断朝纲，更是将太上皇鞭打重伤，陛下宛若傀儡，如此独断专权，乃祸国之相，亡国之兆。臣恳请陛下废除太后辅政之权，以正朝纲。臣等恳请陛下废除太后辅政之权。放肆！陛下年幼，本宫不得已辅政。陛下准本宫批阅奏章，何曾专政？你等构陷本宫，其心可诛。陛下莫要听信谗言。皇奶奶息怒，朕年幼，万事得皇奶奶帮衬，是朕之幸。且放心，朕相信皇奶奶。陛下，咱知你皇奶奶并未专政，但祖宗法度在此，世人只会看到陛下幼小可欺。朝堂之上乃是你皇奶奶独断专权，况且你皇奶奶身子不好，不在辅政也能安心休养。朱重八，今日你编排的这场戏让朕大开眼界，不过你这卑劣手段不过尔尔。朱雄英表现出来的冷静，让朱元璋心头一慌，但毛想已帮他盗走罪证，再无顾忌。百官为了陛下执掌乾坤的忠心直言，陛下岂能充耳不闻？有道是忠言逆耳利于行，陛下请三思啊！请陛下三思。今日朕若是不答应，是不是就成了你们口中的昏君，当退位让贤给太上皇？太上皇乃大明开国皇帝，先不说其驱除大陆，恢复华夏之功治，太上皇自开国以来，励精图治，彻查贪污，治理腐败，改革土地，春天开荒，兴修水利，恢复生产，轻徭减负，培养贤才，发展经济，南北交融，打压豪强，增加民富，才有了大明眼下的国富民强。太上皇龙体上见，陛下虽有明君之上，但尚且年幼，还是跟在太上皇身边多学几年，再继承大统才是。太上皇英明神武，当再造乾坤。百官称颂拥簇，一扫朱元璋多日的憋闷，眼神中尽是对龙椅的渴望，逼宫之势图穷匕现。哈哈哈！没想到咱这15年竟然做出了如此多的功绩，若让咱再执掌几年大明，定让大明更加繁荣昌盛，开创大明盛世也有可能啊！乖孙，把皇位让出来吧。皇爷爷，孙儿和父王率东宫亲兵助你来了。奉天殿上，朱元璋摔杯为号，伏兵进出，大明玄武门之变就此展开。朱重八，朕当日奉天殿让你退位，时隔几日，你给朕还回来了，真是有趣啊！乖孙，咱说了，龙椅终归是你的，你还是跟在咱身边好好学习和为帝王权术的好。此刻就是咱教你的一课。皇爷爷，允文才是你最疼爱的乖孙，允文长大了要做大明的皇帝。
那日朱雄英所说元朝杂种之言，让朱元璋看向朱允文的眼神中尽是憎恶。他发誓要成为千古一帝，让大明千秋万代，断不可留下这污点。小允文，爷爷也疼你，你先跟着你父王旁边玩去。朱重八，你真以为你自己赢了？胜负已定。陛下恕罪，不行了，臣实在憋不住了。臣看朱重八这副模样太好笑了，哥几个，这朱重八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蓝玉，你竟然敢嘲笑咱，待会朕第一个杀你，将你千刀万剐。舅舅，我好害怕，朱重八要将你千刀万剐呢。淮西勋贵死到临头，竟然毫不反抗，反而纵声谈笑，宛若看戏。朱元璋心中警铃大作，寒意流淌全身。动手，让咱们的太上皇知道他做了一场何等可笑的白日梦，给咱们演了一场精彩的逼宫大戏。你们竟然临阵倒戈，不可能，这怎么可能？彪儿、毛香，你们竟然背叛咱！背叛！臣今以为知会师茂祥，知效忠大明天子，詹建宁为社稷，是臣的职责所在。太上皇妄图颠覆皇权，臣为大明天下扫荡不臣，何谈背叛之说？父皇，儿臣不愿看你一错再错，收手吧。雄鹰答应留您性命。你们背叛咱，定不得好死。朱重八，你的皇帝梦该醒了。刚才百官称颂咱的功绩，咱是千古一帝，咱就是大明的皇帝，这天下这龙椅是咱的，咱没有做梦。你说的功绩不是一个皇帝应该做的吗？朱雄英的话如平地惊雷，炸得朱元璋脑海一片嗡鸣，手脚冰凉，呆立当场。这是皇帝应该做的，这些都不做，当什么皇帝？可是这就是咱当千古一帝的功绩啊！这也算功绩？那历史长河中得有多少千古一帝？这就是咱的功，咱就是千古一帝。好，你说你是千古一帝，土地乃生存之本。大明开国以来，疆土开阔了多少？燕云16州是我汉家故土，不算其中。大明现有国土450万平方公里，你要比肩的唐太宗，他在位时唐朝疆域500多万平方公里，算上藩属国有1200多万平方公里，你连汉家失地还未收复完全，开疆扩土之功你没有，你可认？这咱认。你在位15年来，国内烽烟四起，叛乱起义频生，最长的起义长达8年。朕登基5日，就有从千里之外的叛乱算在了朕头上。若你治国有方，百姓富足，定是万民归心，怎会有人举起反旗？咱那些跟咱无关，是地方官员阳奉阴违，不好好的执行咱的政策，更是官商勾结，鱼肉百姓，这才引得民不聊生。跟咱住口！你自知大明贪官污吏横行，地方士绅豪强为非作歹，百姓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还吹嘘自己查贪腐、除奸佞，天下太平。朱重八，你还不承认？你这勤政根本就是踩着满朝文武、天下百姓的尸骨，给你这张老脸贴金。咱对不起天下百姓。父皇，太医，快传太医。你继续说，咱这一生当真一无是处。皇帝梦被彻底粉碎的朱元璋，眼下只想知道自己励精图治15年，真的没有任何可取的地方吗？